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五月天。现在五月天的冠名演唱会刚刚结束，现在是2014年的第一刻，然后再没有多久就要看到这个2014年的第一个太阳了。哇、wow. 那我知道在脸书上有很多的朋友无法来参加五月天的演唱会，很残念，残念。是的，所以我们现在临时决定帮大家开 Josh Rocky 1314特别演唱会。现在为大家唱一首歌 ，OK， 哇，这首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大家听到可能都会有点头痛。好不容易今天晚上的歌单就有那一首，我怕大家没有听到，就是整个不舒服啊。好，好不好？让大家舒服一下 ，OK， 哇。陪你熬夜聊天到爆，看也没关系。陪你逛街逛出去，拼图也没关系。超感谢你让我重生，整个 OR。让我重新认识 LOVE，LOVE，LOVE， 恋爱 ING， Happy ING， 心情就像是坐上一台板车，恋爱 ING， 改变 ING， 改变了黄昏，黎明有你的心跳的不行。好了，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里面呢，能够顺利的参加五月天的演唱会，而且不用听到这首歌。大家如果想要再听你的祝福的话，会一直重复这一首歌，好硬哦。总之，还是祝大家新年快乐。